台中的风势也不小，台中一名外送员昨天中午就骑车经过南区的光辉街，当时风也真的好大，晒衣架居然吹到离家出走，在马路上狂奔，他吓了好大一跳。后来看到后面一名女子在后方狂追。另外呢，在清水海丰里，则是有小朋友的大足球神秘的消失，原来也是风被吹走了。后来里长透过广播，成功的把球找回来。外送员骑车外送中，一转弯，突然一个晒衣架高速迎面朝他直冲而来，让他吓了好大一跳。晒衣架在马路上狂奔，最后偏向路边，撞上了路旁车辆，倒地不起。正当骑士还在犹豫要不要去把他扶起来时，一个转头，一名女子在后头狂追，让骑士忍不住笑了出来。哎呦我的妈！原来当天19号中午，阵风达5级，让晒衣架离家出走，而实际回到现场，找到晒衣架的主人，还原当天经过。那个邻居帮我捡起来的，他说你的衣服被那个风吹倒了。我说风那么大。还好晒衣架没跑太远，热心邻居帮忙追回，但衣服得重新洗过。晒衣架放在马路，可是会挨罚。而同样疑似风大惹的祸，小朋友心爱直径1公尺的大足球凭空消失了。透过监视器还原，原本大足球静静的放在墙边，没想到一阵风来，将球给吹跑。小朋友们拿着手电筒找了好久都找不到，隔天只好拜托里长帮忙广播。他当时在骑摩托车，球就迎着他要撞向他，他就很害怕。幸好足球顺利找了回来，而这段温情的全村广播也让人联想到广告中的张君雅小妹妹的经典桥段，让足球物归原主。接江王东山台中报道。